太后，太后，外面闹哄哄的，出什么事？回太后，是豫章王带兵进宫了。小琪，是，豫章王已经进了太极殿，还召集百官上殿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是，此坛要遭报应。是。 这是做什么？炼狱山弑君一案，我们已经查清楚了。谁是真凶？当今皇帝。这可不能乱说。这怎么可能？说呀！ 这怎么会？陛下，小姐烦了，陛下快走吧。走？走去哪儿？该面对的，还是得面对。
把我的龙袍拿来。是。 王妃，末将奉大王之命，在此守卫王妃，请王妃回去吧。让开！谁还敢拦我？开门！ 青儿，用不了多久，我们就可以离开这儿了。老家主，我先带小王子出去。我不哭了，不哭了。如何了？一切都按老家主的吩咐安排妥当。只待萧齐、嗜杀或是囚禁皇帝，王氏安危便会即刻将消息传到各地，鼓动地方人马进京平叛。京畿各营可有异动啊？都在素以博的掌控之中。嗯。啊，还有，刚刚定在豫章王府外的暗卫汇报，王妃进宫了。 豫章王，我不管这书信是真是假，也不管真凶是谁，我得提醒你，你擅自带兵入宫，这可是大错啊！难道你要做大成的罪人吗？那先帝和宁朔的将士，就白死了吗？ 萧齐，你不应该忘记，当初王令要招你为婿，把你困在京城，是老夫想法，让你逃回了宁朔。听老夫一句话，悬崖勒马吧。不要再说了。 我意已决，朕来了，王进。 拿信来，不用了。那些信就是朕写的。弑君嫁祸，勾结外贼，真的是。 奇怪吗？
成王败寇而已，为了登上这皇位，连亲哥哥也能杀，那是他死有余辜。